下面请听我们这个六班的夫妻档，歌唱家，他们都是两位都是长江歌唱团的主力。不能说那么多歌唱团，不行。哎，对对对，给大家唱，因为我们在远在这个海外，就非常思念祖国，所以呢，大家唱一首歌唱歌颂祖国的歌，表达我们这个游子的思念之情。我歌唱每一座高山，我歌唱每一条河，小小村落，炊烟小小村落，路上一道辙，我最亲爱的祖国，你有你那母亲的脉搏和我诉说，我的祖国和我像海和浪花一朵，浪是那海的赤子，海是那浪的托，每当大海在微笑，我就是海角的救我，我分担着海的忧愁，分享海的欢乐，我最亲爱的祖国，很给力，很给力啊！对，关，给力，怎么关？第二段词按一下。